第二天清晨，范泽仁和彪虎早早的来到了镖局，准备送谭宝富出城。天色微明，清晨的雾气萦绕在城市的街道上，宛如一幅宁静而祥和的画卷。范泽仁看见谭宝富走来，微笑着上前道：“谭兄，你昨晚休息的还好吗？”谭宝富心中充满了感激之情，说道：“多亏了二位贤弟的帮助，谭某才能够好好休息一晚，实在是感激不尽。”彪虎笑着拍了拍谭宝富的肩膀，见到有困难的人，自然要伸出援手。范泽仁点点头，然后带领着谭宝富向镖局的大门走去。当他们抵达镖局时，一位年轻的小弟迎了上来，看见是范泽仁和徐彪虎后，他开心地打了个招呼：“范兄，彪虎大哥，早。”范泽仁和徐彪虎也笑着回了个招呼：“早。”阿瑶。阿瑶接着好奇地问道：“范兄，彪虎大哥，今天怎么来镖局了？”毕竟没钥匙时，两人甚少来镖局。范泽仁笑着解释道：“今天我们来送位朋友出城，可要拜托你们了，去程的押金算我账上。”还有我。彪虎在一旁开口。阿瑶点点头，让范泽仁和徐彪虎放心。范兄，彪虎大哥，你们是我们的恩人，怎能跟你们收钱？一个人我们还是负担得起的。这位朋友有我们照顾，肯定安全无虞。那就拜托你们了。泽仁放心的把人交给镖师们。随后，谭宝富跟住小弟准备上马车出发。他手持住一只小小的笛子和一枚精致的鱼形玉佩，看样式是商号在用的。谭宝富对范泽仁和徐彪虎说道：“这是一点微小的谢意。这块玉佩是谭某商号的通行证，往后若是见着有此标示的商号，诸如酒楼、茶馆或者布行，皆可以走进去使用，保证给你们上好的待遇和商品。一切费用由谭某承担，而这只笛子可以召唤信鸽，可用于与谭某书信来往。”范泽仁和徐彪虎接过令牌和笛子，感激地点头道谢：“谭兄，路上小心。”谭宝富笑住挥手道：“那谭某告辞了，到了邺城再以书信通知二位，来日方长，后会有期。”范泽仁和徐彪虎送谭宝富到了城门口，目送他离开。他们相视一笑。此时的他们还不知道，手上的鱼形玉佩将在日后发挥意想不到的作用。针对这次谭宝富的事件，其实老板也不是无情，而是酒楼开久了，看过的人也多，人心隔肚皮，谁能知道他人的心中究竟是好是坏？老板也是怕泽仁这么心地善良会被骗，但是泽仁不在乎是否被骗，他只想尽他所能多帮助一个人。在一个天气晴朗的休假日，范泽仁决定到县城中逛逛，好好认识这偌大的城镇。他穿过热闹的市场，沿住石板路漫步，一边观察着周围的景象，一边心中默默感慨着自己现在的生活。他细细品味着这个熙熙攘攘的城市，正值市集热闹之时。他穿梭在热闹的市场，闻着四处传来的香气，刚出炉热乎乎的包子，裹着晶莹剔透糖衣的糖葫芦，挂着饱满汤汁的阳春面，美食当前无人能抵挡。还有各式各样的摊贩，眼前不时闪过各种有趣的物件。范泽仁看住身边熙来攘往的人群，不禁感叹道：“这县城果然繁华非凡，比起我们小镇，真是天差地别啊！”走着走着，突然他的目光被一个妙龄少女吸引住了。她站在街头，正忙着将热气腾腾的粥分发给乞丐和看起来十分困苦的人。范泽仁停下脚步，静静地观察着这个少女。她的面容姣好，看起来是大户人家的千金小姐，却愿意亲自为穷人施舍，眼中充满了温柔和慈爱，这让范泽仁暗生好感。少女正是县令的女儿，名叫萧云晴。她虽然出身显赫，却心地善良，每月的初一、15几乎都会不失救济这些经济不好的人，也时常利用闲暇时间到处帮助困苦之人。她看似娇弱，却有一股不服输的倔强，或许是受到父亲的影响，县令之女心系百姓，助人为乐，受到恩惠的百姓都在私下称赞，感谢她。萧云晴是家中最小的孩子，从小就备受宠爱，是父母亲的掌上明珠，上面的兄长也对她多有宠爱。范泽仁虽然看出了萧云晴的不凡，但却不知道她的真实身份，虽有好感，却又不敢表露，只能把这份好感默默地藏在心底。或许等到哪一天功成名就，才能和眼前美丽的女子门当户对，正大光明地追求她。就在他心中感慨万千之时，突然听到身后一阵喧哗声，转过头去一看，只见一个慌慌张张的老头在追逐一只鸡。范泽仁忍不住笑了起来，这突如其来的场景实在是太滑稽了。嘿，我的鸡，别跑啊！老头喊道，手里还拿着一个大大的竹篮，慌乱中差点跌倒。范泽仁眼明手快，他快步上前，刚好挡住了那只乱跑的鸡，
然后一把抓住了鸡，顺手放入了老头的竹篮里。老伯，你这鸡可真是调皮啊，差点就丢了。范泽仁笑着对老头说道。老头捂住胸口，喘息住，一脸感激地看住范泽仁。谢谢你啊，小伙子，差点就要出大事了。要是弄丢鸡，肯定被我家母老虎剁了当下酒菜。范泽仁摆摆手，笑道：“不必客气，这只是小事一桩。”然后他又转头看向刚刚那位少女，发现她也在静静地注视着这一幕，脸上带着微笑。他也礼貌地回以一个微笑，两人视线交汇，也就是这一面开启了两人间不解的缘分。泽仁心中暗暗发誓，定要成就一番大业，改变百姓的生活，也让眼前的女子看到自己的不凡之处。在那个嘈杂的酒楼里，灯火通明，范泽仁手持托盘穿梭于客人之间。一位儒雅文士坐在一角，手握住一卷书卷，眉宇间流露出一丝文人气息。范泽仁耐不住心中生出的好奇，小心翼翼地轻声问道：“这位客官，敢问您手中的是何物？”文人微笑道：“这是一卷诗稿，是吾刚刚写好的新作品。”范泽仁闻言，神色一动，心中顿时涌起了一股热血。他想起了在家乡的书坊中，自己曾背诵古诗词，他向文人表达了自己对诗词的兴趣，文人不禁对他产生了一点兴趣。文人将诗卷递给泽仁：“如且看看，告诉吾感受如何？”泽仁接过诗卷，开始详细阅读。日照香炉生紫烟，遥看瀑布挂前川。飞流直下3000尺，疑是银河落9天。诗中所用之词简洁，却蕴含深意，看似描绘山水，实则暗喻心中抱负。这首诗从表面来看是个描绘山水风景的作品，实则是阁下心中的大志所向，令泽仁佩服。哦，小兄弟，你竟看得出如此深意。你是个有才华的年轻人，有志气，有心思，不如你也试着写写诗词，或许会有不凡的成就。文人满意的笑住，并鼓励道。范泽仁抱拳道：“谢过客官，不过在下从未写过诗词，只是自小喜读书，关于诗词只会看不会写。”文人笑道：“文无定法，诗词更是人人可为之事，只要你用心体悟，必然会有所收获。何况文人岂分高低贵贱？”文人拍拍泽仁的肩膀：“不如这样，你闲暇之时写诗，吾替你看看可好？反正这的菜肴亦合我胃口，本就常来此处。下次见面再让吾看看你写的诗吧，无需追求辞藻华丽，只要写出心中所感便好。”“那就先谢过客官了。”范泽仁点头，心中也生出了一丝兴趣，他决定尝试一下。于是范泽仁开始努力写诗，每当他有空闲时，就端起笔墨，在简陋的小屋内默默写作。他本就从小阅读大量的诗词典籍，写起来比想象中的得心应手。他静心思考，用心创作，尽管初试提升，但他的诗作已经有了一种独特的韵味和情感。过了不久，仍是一个酒楼繁忙的日子，那位文人再次来到酒楼。范泽仁见状，将自己这几日写的诗词拿出来给文人一观。此乃范某写的一首诗，还请客官指点一二。范泽仁谦卑地说道。文人接过诗稿，仔细阅读，神色间流露出一丝惊讶和欣喜。你这诗词虽不尽完善，却充满了真情实感，已是胜过了许多文人的作品。你有天赋，只需更多的修炼和磨练，必然会有所成就。文人赞叹道。范泽仁听后大喜，没想到自己的作品能得到文人的称赞，况且文人上次那篇诗写得十分完美，看得出文学底蕴非常深厚，且言之有物，又不落俗套，自己也得继续不断提升文学造诣，期待着有朝一日能够成为像文人一般的诗人。泽仁的梦想是想成为能够帮助人民的好官，改革这个腐败的制度，但是有许多官员本来是文人、诗人，后因抱负远大为民发声而备受赏识，况且说话和写作都会影响其他人的观感，所以勤加练习肯定不会错。然而在范泽仁心中的喜悦还未散去之时，突然一位清瘦的书生走到他旁边，神色凝重地开口：“小兄弟，你竟然不知眼前之人乃是大名鼎鼎的诗豪叶向松，叶大诗人。”范泽仁听罢，心中不由得一惊，他连忙向叶向松行了一个深深的礼。叶大诗人微笑着谦虚道：“不敢当，不敢当。小兄弟的诗词写得不错，有真情流露，值得鼓励。”范泽仁不好意思地说：“谢谢叶诗人抬爱。”竟能得到叶大诗人的称赞，小兄弟，你的诗能否借我等一观？一时之间，在座的读书人、书生都纷纷好奇地凑过来。当然可以，各位请便。不过在下只是个门外汉，叶诗人只是鼓励鼓励在下罢了。一旁的书生惊叹道：“
这是第一次写的诗，真不敢相信。是啊，虽然词汇有些生疏，但是意境和心气确实不错。小兄弟有前途啊！一时之间赞美声不绝于耳，大家都感叹年轻一辈又出了好的苗子。这件事情也成为了文人之间的一段佳话。有个受到叶大诗人赏识的少年，只不过泽人自己并不知道。如果喜欢今天的故事，再麻烦订阅、按赞、留言、分享，并记得开启小铃铛。这里是图说故事录，我们下次见。